所以待会给我们大大的掌声跟鼓励啊，好不好？那跟他们表演之前呢，我先带来几首我自己的歌曲哦。第一首歌叫做《Vavaya》，那这首是在写丰年祭的一个状态。对，因为丰年祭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气氛就是很欢乐嘛，所以有些男生可能应该讲说不是男生，应该说有些勇士就会开始壮大自己，显得自己很厉害这样子的一个过程。对，那也希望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这个安可小屋的一个专辑，哦，在所有的音乐串流平台都可以听得到，搜寻安可小屋就好了。好的。Ora， 天地苍茫，来个尖叫声好不好，香港朋友？Kisah lawat nusuh